欧盟成员国外交部长在8月30号同意全面暂停与俄罗斯签署的签证便捷化协议，增加俄罗斯公民进入欧盟的难度跟花费。Let me try to summarize in concrete terms what we politically agreed on. First, full suspension of the European Union-Russia Visa Facilitation Agreement. Full suspension.欧盟俄罗斯签证便捷化协议全面暂停之后，将会大幅减少欧盟成员国签发新签证给俄罗斯公民的数量。俄罗斯人要取得欧盟签证将会更加的困难，需要更长的时间。不过由于成员国的意见分歧，欧盟各国的外长呢无法立刻呢就全面禁止俄罗斯人旅行签证达成一致的意见。东欧跟北欧国家正在推动彻底禁止措施，甚至规划自行推出签证禁令。德国跟法国则是警告，这样会造成反效果。Hello， 我是叶明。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